各位好，欢迎收看《冯大视野》。1978年，福州马尾区文化馆游印的一本诗刊《兰花谱》上，刊登了一位女工的诗。这本游印诗刊居然发行到全国，甚至有新疆等边缘省份的读者也写信给作者龚佩瑜。龚佩瑜就是诗人舒婷。就在同期，一些地方性文学刊物陆续开始发表年轻诗人的作品，这些诗歌随同争议一起出现在了公众面前。1980年，在山东济南上大学的张清华无意间看到了一首短小但形式新颖、内容清新的诗。1980年上大学之初呢，刚好就是朦胧诗开始在校园传播。我记得我是在《光明日报》看到一篇批评朦胧诗的文章，它中间呢就摘录了北岛的一首《迷途》，很短的一首诗。这首诗呢，大概就是写了一个小路上一颗迷途的蒲公英，把我引向蓝色的湖泊，在那微微摇晃的倒影中，我找到了你那深不可测的眼睛。大概就是这么几句，第一句我记不清了。沿着鸽子的哨音，我寻找着你，高高的森林挡住了天空，小路上一颗迷途的蒲公英把我引向蓝灰色的湖泊，在微微摇晃的倒影中，我找到了你那深不可测的眼睛。这个批判性的文字我都没关注，但是呢，这首小诗呢我都很喜欢，我就把它抄下来贴到我们教室的那个壁报栏里了。那个时候北岛这个名对我还很陌生，就是觉得它和我们惯常的那些口号诗、政治概念诗相比呢，它很美。其实呢，就是凭着本能和直觉觉得这样的东西呢蛮有意思的。1980年，福建文学发表了灯泡厂女工舒婷的作品《流水线》。每逢周末晚上，我赶忙换下工作服，拧着湿流波的头发，和我的朋友们到海边去捡一块退潮后的礁石坐下来。狂欢的风，迷乱的灯光，我们以为自己也能飞翔，然而幻想不能代替生活。既然我们不能完全忘记它，我们只有把握它或者拥有它。沉重的思索代替了早年那种美丽的忧伤，我写了《流水线》。在时间的流水线里，夜晚和夜晚紧紧相挨。我们从工厂的流水线撤下，又以流水线的队伍回家来。在我们头顶，星星的流水线拉过天穹；在我们身旁，小树在流水线上发呆。星星一定疲倦了，几千年过去，他们的旅行从不更改。小树都病了，烟尘和单调使他们失去了线条和色彩。一切我都感觉到了，凭着一种共同的节拍。舒婷的《流水线》，她非常真诚地写出了女工在流水线上那种繁重的劳动和那种精神的压力、紧迫等等。那么她把这写出来了，当然后来当然有人批评嘛，这能是社会主义时代的女工吗？社会主义时代的女工应当是热爱劳动的，一种健康的、向上的，而舒婷写的太低沉了，太暗淡了。但舒婷自己本人说过嘛，她是做那灯泡厂的那个电焊工的时候，焊那灯芯的时候，手上经常被烧的烫出泡来呀。那上厕所的时候都得跑着回来，是不是？否则的话，那这积压的那么多，你根本就往传送带就给你都送过来了，你就没有办法了，完不成的，是吧？所以他把这些非常真实写出来，但是有些人就认为这是丑化社会主义。就在当时批判舒婷的时候就是这样的。
舒婷写于2年前的《往事二三》也被翻了出来。一只打翻的酒盅，石路在月光下浮动，青草压倒的地方，遗落一只映山红。桉树林旋转起来，繁星拼成了万花筒。生锈的铁锚上，眼睛倒映出晕眩的天空。以竖起的书本挡住烛光，手指轻轻衔在口中，在脆薄的寂静里做半明半昧的梦。舒婷呢，它里面有一些，比如说这个他一些诗写的比较歧义性比较大的，他会有人给他瞎猜，瞎猜以后他当然就会变成这个在中国的这种你说的那是不是人家可能就变成这坏女人啊或者什么这些东西。他当时比如有往事二三，有一个人就认为这是写野合的。那你今天人们对于这样的一种观点是感到鄙视的，但是当时那是觉得好像是政治正确的，对吧？这种是他，然后这个你知道有要是像这样的解读，他会被很多人感兴趣，那会变成一个对他人格的一个损害，他会感受到这种压力。像这个舒婷，我也写到过那个他那次得奖的时候，一叫他发言，一发言就哭。就是说在中国写诗为什么这么难，而作为女人写诗就更难。他就是这是很具体的一种压力。我常常在冷寂的海岸边彷徨，不被社会接受，不被人们理解，处于冷窖之中，感到沉沦的痛苦。但觉察的欢欣正如青天的绿叶一样，不引人注目地悄悄流向枝头叶脉。从1972年回城之后，舒婷一直生活在冰火两极之中。白天她是流水线上的工人，夜晚她是诗人。舒婷呢，应当说她的家庭呢，她还是有一个他的父亲后来打成右派以后，就和他母亲等于就后来就算分手了嘛。他母亲带着他，带着他以后呢，就是但他母亲是一个很有文学素养和音乐素养的人，他们在鼓浪屿嘛，所以他母亲经常就是有弹着这种乐器，从小对他也是有一种熏陶，所以这个再加上呢，这个舒婷本身也很聪明，是吧？聪明实际上是非常聪明。后来呢，他去插队当中也阅读了很多东西。过去就是我们对舒婷不是很了解的时候，认为舒婷你说在那么一个偏僻的地方，鼓浪屿那个，能够写出那么好的诗，觉得非常难以置信。可是后来我看舒婷，他写的自己的这个成长这个历程，就是他阅读相当丰富，所以那个江河评论舒婷就是感伤的浪漫主义，把他定为这样一个基调，实际上确实是这样，他基本是个浪漫主义的诗人。我绝不申诉我个人的不幸，错过的青春，变形的灵魂，无数失眠之夜，留下来痛苦的记忆。我推翻了一道道定义，我打碎了一层层枷锁，心中只剩下一片触目的废墟。但是我站起来了，站在广阔的地平线上，再没有人，没有任何手段能把我重新推下去。
舒婷1969年下乡插队，3年后回城，度过8年工厂时光。她做过建筑公司的炉钳工、泥水匠，织布厂的染纱工、挡车工，灯泡厂的焊锡工。舒婷后来回忆说，我的体质从小就弱，所做过的工作都相当累人，以致我痛苦地感觉到有时我竟憎恨起美丽温柔的鹭江水。不少人以为我养尊处优，所以当有位朋友在1976年写信给我，正是鼓浪屿花朝月夕才熏陶出一颗玲珑剔透的心，我回答他，不知花朝月夕，只因年来风雨渐多。1979年4月7日的诗刊上出现了舒婷写的《致橡树》。我如果爱你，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我如果爱你，绝不学痴情的鸟儿，为绿荫重复单调的歌曲，也不只像泉源，常年送来清凉的慰藉，也不只像险峰，增加你的高度，衬托你的威仪，甚至日光，甚至春雨。不，这些都还不够，我必须是你近旁的一株木棉，作为树的形象和你站在一起，根紧握在地下，叶相触在云里，每一阵风过，我们都互相致意。致橡树呢，是一种女性人格独立的呼唤，因为在那之前，我们中国的妇女就讲究嫁汉嫁汉，穿衣吃饭，干得好不如嫁得好，只要你有个好老公，你一生的荣华富贵。所以当时这个在大学的时候，我们那时候4年清理思想嘛，就当时有的女同学的理想就是当一个大使夫人。她为什么不去想当大使，而自己要当大使夫人？就是她就是这是这个女人一个很普遍的梦，是吧？我不一定去干得多么出色，但是我要找一个出色的丈夫。这就是，而舒婷的这个呢，致橡树，就是批判了这种依附心理，所以他要说，假如我爱你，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他就是这样，这是很了不得的。就是按照波伏娃的说法，女人不是天生的，女人是后天的。什么叫后天的？就是她是被男权制造出来的。就像我们今天妇女穿高跟鞋，是吧？这个涂浓妆，以显细为美，这并不符合这个妇女的天性。你看过一只非洲草原上的母狮，会多愁善感吗？会小鸟依人吗？不可能。就说在狮子的文化里边，没有一个女性主义狮子的文化。那就在人的文化当中，男权主义它有某些规定性。就是让妇女，依恋男人，就是强行嵌入到妇女的，这个意识和主题当中，表达她弱小、抑郁、伤感，那样的一种人格形象。而这种对于女性主义的，就是说站在一个人的立场上，是吧？我跟男人之间，我们是并列的，人格上我们是平等的，而不是依附。而到现在为止，还在依附啊，还在大量的依附啊，是不是啊？不说这些当小二当小三的什么背景，不就是依附吗？还有一些讲条件的嘛，你不是现在还是讲第一选择就是就看男方挣多少钱，房子汽车等等，还是依附吗？是不是啊？所以舒婷的这个批判到今天并没有过时。就是我曾经说过，舒婷的机会就在于他把爱情诗归位了。什么叫爱情诗归位了？就是他以前我们写爱情诗都是王贵与李香香，拖拉机手与这个少女，都是他和他之间的这种爱情。舒婷的诗把这爱情诗是从第三人称变成了第二人称，我如果爱你，人称变化，让每个人读到他的诗的时候，突然觉得好像是舒婷写给我的诗的。而以前我们读爱情诗都不是这样的。
《致橡树》写于1975年，但发表是在三年后的1978年。舒婷后来曾自谦地说，我并不是一个多么好的诗人，但是我碰到了一个很好的时机，天时地利人和，这首诗在那个时候刚好发表。有很多年轻的女诗人跟我讲，或者以后讲课讲，叶老师，我们觉得我们的诗写的也不比他差，他还有个光明的尾巴，我是涵盖你脚下的土地，怎么怎么，我的这个全纯粹的。我说你这个诗，它是一个早教的公鸡，它第一次把爱情归位了，所以我们就像早上听公鸡叫似的，我们常常能听第一声公鸡叫，我们能够记住它，后边的叫的特别好打，它每声叫法，民族叫法，都一片听不见了，所以它是把，它起了这么一个作用。在向你挥舞的各色花帕中，是谁的手突然收回，紧紧捂住了自己的眼睛？当人们四散离去，谁还站在船尾，衣裙漫飞，如翻涌不息的云？江涛，高一声，低一声。美丽的梦留下美丽的忧伤，人间天上代代相传。但是心真能变成石头吗？为盼望远天的吆喝而错过无数次春江月明。沿着江岸，金光菊和女贞子的洪流正煽动心的背叛。与其在悬崖上展览千年，不如在爱人肩头痛哭一晚。神女峰就是集中体现了对封建的节烈观的背叛，而在中国呢，就是文化当中有一种常识起来，就是有一种要求女人要贞烈，就是你嫁给一个丈夫之后就永远忠于他，丈夫死了以后你要守寡，是吧？保持你对丈夫的忠贞，如果你真做到这一条，你就是烈女啊！而且有时封建时代县官会给你立牌坊，但是他后边牺牲的是一个女人的最基本的人生的需求，是吧？所以舒婷说宁可在悬崖上就是展览千年，不如伏在岸在肩头痛哭一晚。他实际上呢，就是说那种虚幻的那种名义上的那种节烈，恰恰是违背人性了，所以他会呼唤的是人性的回归，叫女性需要真正的这种爱情。他有很多诗歌是有女性独有的那种柔婉，那种曲折，那种无法言喻的那种只有女性才能够感受到的气息是有的，但是呢这个东西呢并没有单独裸露在人的价值之外。野火在远方，远方在你琥珀色的眼睛里，以古老部落的银饰约束柔软的腰肢。幸福虽不可预期，但少女的梦蒲公英一般徐徐落在海面上。啊，浪花无边无际，天生不爱倾诉苦难，并非苦难已经永远绝迹。当洞箫和琵琶在晚照中唤醒普遍的忧伤，你把头巾一角轻轻咬在嘴里，这样优美地站在海天之间，令人忽略了你的裸足所踩过的浅滩和礁石。1980年八月的诗刊上，出现了一批批判朦胧诗的文章。令人气闷的朦胧，作者张明愤然指出，
有少数作者大概是受了矫枉必须过正和某些外国诗歌的影响，有意无意地把诗写得十分晦涩怪僻，叫人读了几遍也得不到一个明确的印象，似懂非懂，半懂不懂，甚至完全不懂，百思不得一解。然后有一个人在诗刊上就发表了一篇文章，叫《令人气闷的朦胧》，就开始批评这个朦胧诗读不懂，向西方学，诸如此类的一些话，完全作为一个反面的东西来批判的。包括顾城的什么《远和近》那些小诗，这什么你看我什么像什么。像云什么的，反正或者是那种东西，就是其实现在读起来是非常简单的小技巧，大家当然读不懂，不知道你要说什么，因为跟当时的那些诗歌差异确实很大。你一会儿看我，一会儿看云，我觉得你看我是很远，你看云是很近。诗和这东西很复杂，很多人也不是一下就很通畅的接受这些东西，因为它毕竟很那个很朦胧，读不懂，所以最简单就读不懂，就从读不懂出发，那很多人就觉得这不行，和那个过去的那种一读就懂的那种，大家还有很大的不适应。这些诗歌究竟是好的还是不好的？是。自然的还是矫揉造作的，是承载了正常人性，承载了年轻一代的正常的合理诉求的，还是说是一股小资产阶级思潮的一个泛滥？争论的双方呢，其实主要是老一代诗人，老一代批评家，他们观念在由旧的左的观念向新时代转换过程当中，他们一方面是本身观念的陈旧，另一方面呢也意味着就是他们不愿意放弃自己在思想文化界的这种地位和这个权利。我无法反抗墙，只有反抗的愿望。我是什么，他是什么？很可能他是我渐渐老化的皮肤，既感觉不到雨冷风寒，也接受不了米兰的芬芳。或者我只是株车前草，装饰性的寄生在他的泥缝里。我的偶然决定了他的必然。新旧两代诗人之间的冲撞在1980年夏天的燥热中爆发。这年诗刊举办的第一届青春诗会上，年轻一代表达了对老一代的不满。当时比较重要的一个插曲吧，好像就是艾青啊还是谁讲课的时候传了一个条子出来，条子出来这老家伙该死了，哎，这一个后来是一个风波。不知道这个条子呢，不是我们在座的这些作者写的，是来听课的旁听的一个北京的一个诗人写的。然后呢，不知道谁把那个还加了一个字早该死了，这就后来有很多人研究说这个是年轻人和老人之间的冲突的一个开始。此后包括艾青、臧克家、绿园等一批老诗人都陆续站到了朦胧诗的对立面。为什么老一代的很多包括作家当时很多人就对朦胧诗有很严厉的批评，是吧？首先对朦胧诗人，你不理解他们的思想，不理解他们的感情，你就很难理解朦胧诗，这是一，这是内容方面用一种隔离，就是说那种情感上的隔离，经历不同导致的隔离。第二就是在艺术上，
艺术上呢，我们长期来那种单一的明朗的这样的一种文学创作方式吧，长期的占据着。所以一旦朦胧诗出现了新的艺术特征、艺术特质的时候，那就感到一下子接受不了，他的这个审美的这种心理结构不适应。争议呢，实际上是后来，青春诗会出来以后，这些作品发了出来以后，然后呢，推动了这个现代主义的这种的这个，大家就开始这个兴起。这对于长期来说，这个我们有些老诗人、老作家，他刚刚从那个很艰难的地方出来，他没坐稳呢，突然很多人就说：“你们让开，让开，我们来。”这种心理上，我觉得还是有一种障碍。夜晚，墙活动起来，伸出柔软的尾足，挤压我，勒索我，要我适应各式各样的形状。我惊恐地逃到大街，发现同样的噩梦挂在每一个人的脚后跟，一道道猥琐的目光，一堵堵冰冷的墙。我终于明白了，我首先必须反抗的是我对墙的妥协和对这个世界的不安全感。这场旷日持久的争论一直持续到1980年代中期，伴随着思想解放运动的推进，终于偃旗息鼓，时间站在了朦胧诗一边。那么在诗歌领域当中，肯定首先就是要张扬人的尊严。那么像舒婷、顾城、北岛他们的诗歌里面，我认为这个最核心的主题就是呼唤这个欲求社会这个承认人的尊严、人的价值、人性的这种基本权利。这是这个朦胧诗最核心的这个要义或者主题。中国，我的钥匙丢了。那是十多年前，我沿着红色大街疯狂地奔跑，我跑到了郊外的荒野上欢叫。后来，我的钥匙丢了。心灵，苦难的心灵，不愿再流浪了。我想回家，打开抽屉，翻一翻我儿童时代的画片，还看一看那夹在书页里的翠绿的三叶草。而且我还想打开书橱，取出一本海涅歌谣，我要去约会，我要向他举起这本书，作为我向蓝天发出的爱情的信号。1980年，诗人梁小冰创作的《中国，我的钥匙丢了》发表在诗刊杂志上，后来这首诗入选高中教科书。心灵，苦难的心灵，不愿再流浪了，我想回家。这既是一代青年的精神探寻、心灵回归，也是一个民族思想解放的再次开始。在争议中崛起的朦胧诗，也像是一把钥匙，打开了历史深处那把锈迹斑斑的锁。感谢收看今天的《凤凰大视野》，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